有些人在赚了钱，有领受到祝福，那你可能却在这个时间反而薪水减半了，或者可能甚至失去了工作。你不要去想，哎，为什么这事会发生？你就要想，神的话语说过啊，飞鸟也不种也不收，天父尚且养活它，更何况是我呢？对吗？神一定供应我的需要。当你把这话语个人化的时候，你就不惊慌，你就不害怕了，你就会开始眼目定睛于神的话语，而不是定睛于环境。神一定是开路的神，你要相信神一定是开路的神。他不是在摩西的时候红海开道路，后面有追兵，前面有红海，他开路。那个神迹发生在几千年前。你要想个人化，这个事情也是现在我仍然拥有，因为同一位神，这个应许也是给我的。我不是只是看一个故事而已，我不是只是看一段历史而已。那你可能在找工作的过程里头，或者说你在等候神，你祷告，你要做一份工作，神你为我预备的时候，你可能暂时可以做一些，可能不是你想要的那个工作。职业是不分高低贵贱的。有一个姐妹曾跟我说，她失业了，然后我不能做这份工作，我不能做那份工作，因为我怕人家瞧不起我。不要管别人怎么看你，无论你做什么工作，在神眼中，你都是他宝贵的儿女，这个身份不会改变的。但工作只是让你温饱，然后那工作也提升你，给你自我价值。但是你真正的能活出、能提升你的自我价值、真正肯定你的是神。你要先知道神肯定你这一个，你是神儿女的这一个身份是不改变的，你是他所爱的。你不要活在人的眼光里面，那你会活得很痛苦。神不要他的儿女们活在这样痛苦的里面。那也有姐妹跟我说，她失业了，她还没有找到工作。她说：“哎，这个工作不是神也还未给她，但是在这个过程的里头，她说她经历到神供应她，就像乌鸦叼饼，她也经历到神的供应。所以你要知道，我们的神一定是看顾我们的，因为他是我们的天父，他是我们的父亲。”不要去定睛看别人所拥有的，因为有的姐妹或者弟兄，有时候你会一直去拿比较，一直去看别人有，然后你就不会看到自己神给你的，你所拥有的，因为你一直看别人有，别人有的，我要别人的那一个，你一直去定睛看别人所拥有的。我告诉你，再怎么看，他的也不会变成你的。别再看了，定睛看耶稣。你定睛看耶稣，你专注耶稣，耶稣的都是你的。神的话说：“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。”我们来看路加福音15章。31节，父亲对他说：“儿啊，你常和我同在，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。”这是父亲跟大儿子说的话。他住在神的家中，他住在父家。他觉得我没有啊。他说：“父亲没有帮我宰牛犊啊，没有宰牛犊我吃啊，没有欢庆啊，没有让我开 party 我过啊。”他住在家中，父亲跟他说：“儿啊，
你常和我同在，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。把这话个人化，不要只是看一个故事。父也是这么跟我说，神一切所有的都是我的。今天我们也在父的家中，每一天我们都受着耶稣的恩典庇护。我们更要明白，在基督里一切属灵的丰盛，一切的福气都是我的。